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I'm like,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I'm like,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 tabs and I lost my friends. Oh Lord, here we go again. I just dropped 2, drop 2, drop 2, drop. 我们回到东京了。以前在这边念过书，妈妈跟妹妹都住在这里。我们有一些口袋名单，带大家去吃。我们今天晚上呢吃的这间餐厅时间还没到，它在表参道的旁边。然后呢，我觉得我可以先物色一下我要买什么。 大家很会买人，应该不需要我多做介绍吧？如果你们觉得到欧洲或美国过圣诞觉得太远的话，日本是个好选择。到北边一点的地方去滑雪，这样还不错。嗨，我朋友小夏，我们今天要一起吃晚餐。吃饭就是后面哦嘛。哦，他就在这里。这里是我秘籍地耶！我刚想说等的时候来这边看一下，结果居然跟我讲说，原来是在这吃饭。会好的，对，没错，开心。我们到东京第一件事情就是吃烧肉。大家来东京第一件事情都要吃烧肉吧？来看一下妹妹朋友推荐的一间，我们也没吃过。哦，好哦。奢侈了。真的。 好好吃哦！这也太好吃了吧！这可以一人一碗。这一头牛只有1块，然后用蛋搅拌一搅拌，就变成这样的一份料理。雪浓汤，它这个呢有可以变成是拉面的，但是我是单点汤这样，很好喝。就这样是最拿三，不要太熟。这是黑牛的牛舌，好嫩哦！我也觉得。他说呢，第1块先吃原味，等人烤第2块的时候再挤柠檬。好，我来烤第2块。跟牛辣鸡。对，黑牛，好吃。这个是有点像韩式拌饭这样子，然后中间这个是牛的一些碎肉。五麦吗？这个是胸肉，这个是横膈膜，它这个是直接就是原味，然后是撒一点盐，还有一点黑胡椒，就这样子就可以直接就烤起来吃。建议说你可以备它这个静冈县产的蟹目，你把它放在肉上面这样吃，你来试试。它油花很均匀。入口即化那种，它油花很难咬哎。好粉。
艳。然后呢，他说这样。哇，好完整哦。我很喜欢代官山，因为这边有另外一种气质的感觉，就平静里面有一点高雅感，然后又在闹区的边上，所以不会那么拥挤，很舒服的地方。那我们现在要去吃饭，走吧。往那边走。姐姐带路。对对对，我不需要地图。今天要吃的这个餐厅一定要推荐给大家，因为这个是我以前在这边念书的时候，每个月都会来吃一次的。那它其实晚上的时候也很可爱。那我们今天吃白天的，来这还可以喝啤酒。噔噔，我们进来了。这个啤酒餐厅它有一个很大的特色。就是一个特别的吃法，这就让妹妹来介绍。它有分很多种搭配方式，像那种就是ニダ色同士ペアリング，就是相似颜色的；ニダ風味同士ペアリング，相同口味的。少女効果を生み出すの究極ペアリング，这个口味的啤酒搭配这个口味的披萨，会有那种很好吃的风味出来。就是它会带出它的味道。然后跟大家说一下，我们现在是第一餐。对，我们早餐来啤酒屋这种概念。它有的时候还会特别现榨给你吃，就我是怎么弄这个啤酒的这样子。啤酒是用榨的吗？它是酿没错，可是它有些特色，比如是现场在那边压那个番茄，直接在那边取汁，然后配啤酒去做调配。给大家看一下，是不是看起来很丰富？在日本点东西就是它图片长怎样，它就怎样来。对。没有骗你，没骗。刚刚我妹介绍了她的菜可以配酒嘛，那她这边就会小小提醒你说，哦，这道菜适合哪一种酒类？这个就是丰润，然后496，你看这边就有这个。那我们等一下呢，要点的是组合，可以喝到3种口味。自家製のラテとカバニュ。ラテとか。はい、もう一つで、あとは好香哦！这个是我喜欢的一个 Jazzberry， 它的苦味星星是只有1颗星，因为他们这边最苦有5颗星，这个比较没那么苦，然后有点酸酸甜甜的，所以很适合女生。这个白啤酒，然后苦味是3颗星。苦味的确是3颗星，好苦哦！可是你要想，它比一般在市面上买的啤酒还要好，的确比市面上的啤酒还要顺。就是我刚刚吞的时候觉得很 OK， 好像水一样，没有，它后劲超可怕。好 OK， 招牌酒496，然后苦味是4颗星，对。好的。靠近杯口的时候，有一个水果香，哦，好苦哦！招牌，笑死了！好啦，开动了，我从沙拉开始吃。哇，里面的生鱼片，好好吃哦！它鲑鱼吃起来很 Q， 而且重点是它有 cheese。下一道，我跟我妹每次都会点的。它就是有点像鹅肝，但是它是有混肉的，但很好吃，而且很下酒。然后呢，我现在这一道是配我爱的这个 Jazzberry。哇哦！什么感觉？有一种哈吉的感觉。好酷！是真的。哈吉是什么感觉？我不知道怎么形容。没有，那味道好像哈吉的鼻子的味道。谁知道哈吉鼻子味道是什么啊？我们下一道呢，布拉提披萨。然后这个东西我们在纽西兰有一餐，本来要特地点，没吃到。OK， 我们现在日本又看到这个嘛，点下去，看满满的。它下面有 cheese，
好好吃哦！我是建议大家，如果是像我们这样点这个一组的话，你可以配它的2号，就是白色的那一杯，我觉得蛮适合的，好好吃。リボンステーキです。你吃沙朗好了。这一道牛排呢是配他们的招牌，就是刚刚最苦那一杯吗？我知道为什么他要这样配，因为这个肉质蛮鲜甜的，我觉得配它那个苦味是可以的。那后面的油脂好好吃哦，然后配这个招牌，还是苦，但可以。好，吃另外一种。好嫩哦！重点这个酱也太好吃了吧，满足，很棒的一间店。大家如果对这间店有兴趣，想要来的话呢，要提早预约，最好提早3天前。它网络上是可以直接预约的，3天前哦，因为它不是很好约。继续吃。然后他们有个特色就是啤酒是自己做的，有一些便利商店好像也可以买到他们的啤酒。很推荐给大家。我们现在要去赏枫，跟大家推荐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它叫六义园。大家都习惯去明治城哦，六义园它比较再往上一点点。过马路？哦，在哪？哦，对对对，到了。お願いします。準備できた方からどうぞ。いらっしゃいませ。これは通ります。进来六义园这边呢，它会有一些抹茶屋，你可以进来喝抹茶，然后吃甜点。那你这个抹茶屋，你这样子坐在窗边，然后边喝抹茶边赏枫，非常可爱。在我后面这样子，喝抹茶要这样，先转一转，来跟着一起做，一只手这样子，然后呢？然后一只手在下面，然后这样，然后转一转。有规定几圈吗？没有，你的转法是这样转。你看对面女生这样拿，对对对，然后这样，然后喝，然后吃一口甜的，因为他们甜点很甜。它的甜点很适合，好吃呀！你赶快吃一口。没有一定要跪着做吧？没有，怎样？你脚怎么了？啊？一轮脚不行了，会麻掉。我们全部都跪着做，好吃哎！那你要吃另外一个口味吗？好啊。他说这是啥口味的？那个是枫，这是枫。口味，它口味都一样，只是它的形状。哦，真的是形状不一样。对，它形状是枫叶。甜点的造型不一样，但是都一样是豆沙的口味。那么这个是？它哪里像什么枫？什么枫？它看起来哪有什么枫不枫的感觉？很像一个捏坏的金鱼。可以这样子。六义园呢，它是一个日式庭园，这个区域很大，应该可以走2个多小时。这个赏叶枫的时期，它大部分是从11月底开始到12月初，从6点开到8点半。平常没有枫叶的时候，开到5点而已。这个园区里面呢，有垂樱，就是有樱花跟枫叶，所以你们樱花季的时候也可以过来看。那我们等一下就继续走。我们现在的这个时期刚好枫叶正红。六义园是由江户时代第5代将军德川纲吉的亲信有泽吉保于1695年兴建，在约27000平的平坦土地上建造了一座小山，引进千川上水，直到1702年如愿完成。六义园在设计上采用回游式假山泉水庭园结构，整体美丽壮观，连细节都不放过，非常别致。六义园的名称来于中国古代诗经中的六艺分类，在古今集中记载了这6种诗，在江户时代
被叫做 Mukusa no Sono， 现在按照汉字音读，读作 Rikuji En。至今的六义园已经变成东京知名的赏樱赏枫必去景点，同时也成为东京最美的庭园，吸引众多旅客前往一睹风采。结束了，好美。里面呢，除了枫叶，其实有看到银杏，现在银杏正开着，然后银杏叶金黄色的地毯非常漂亮。枫叶的话也是，它里面有个特色就是枫叶会倒映在人造湖面上，这样子很美。然后呢，其实世界上有很多地方都有枫叶，但我觉得日本的枫叶是我目前觉得最美的地方。OK， 我们现在去吃宵夜，每天绝对要4餐的。现在有一种回老家的感觉。你说这儿是哪？这里就是呢，以前妹妹住的地方，也是我以前上课然后通勤的地方，所以这附近有什么商店，怎么吃很熟。我们今天回来呢，要跟大家推荐2间，一间是烧肉，然后一间是拉面店。这拉面店真的很推荐，希望它不会排队排得很夸张。它之前有时候排队会这样子排到后面人行道上都是。OK， 我们这次没吃到，跟大家讲一下明天时间：早上11点到下午2点，中间有一个休息时间，5点到10点，然后没有几个位置，所以大家如果来的话，尽量在它开门时间早点去，因为它很容易卖完。没关系，我们吃别的。大家知道有个兔子牌子的卫生纸吗？鼻子很不好的人可以用的，因为比较不会让你的皮肤破皮，因为真的很软。然后它出了口罩，我以前用过，然后用完之后想要再买，它不卖了。我刚刚看到我很开心。跟大家说一下，因为我们刚刚第2间烧肉店它又客满，所以我们现在等于是有点在等它，所以我们中间来药妆店逛一下。哦，好可爱哦！你看他们的这罐子都这样子。眼药水吗？以前年轻的时候都买这个。然后现在呢，我很爱用这个，这个现在台湾也买得到，它很像香水罐。那你有没有推荐人家一定要来买的药妆？我跟你讲超多，要不要这样出一集？整理给大家。对，整理给大家，药品可以买什么，化妆品可以买什么，保养品可以买什么，这样子。我们最喜欢的2间店铺都没吃到。突然对到眼，很希望他跟你讲说，哦，我们有位置哦。对对对，我刚才这样想。我也在等他讲话。好啦，去吃别的。好。嗨，本当ですか？哇，我没有位置了，好开心哦！我本来以为我扑空了。耶，不用等下一集了。必点要点鸡肝，而且一定要酱烧，还要点鸡心，而且要盐烧，然后鸡皮、鹌鹑蛋跟牛舌这些必点。青辣椒，我自己最喜欢的一道菜是它的炖牛筋。好，不管怎么样呢，因为妹妹这边待了10几年了，所以她日文非常的强。还是说你要开一个日文教学频道，教你们怎么点餐这样？好，教。跟老板说，老板有没有推荐菜？怎么讲？おすすめありますか？然后老板就会想一下，哦，这个那个，然后你就说，哦，いいですね，这样，大赛就上。OK， 日文1日小教学结束。好，你要不要跟大家讲一下这个是怎么样？这是萝卜泥，日本经常有那种饭前小菜，就是磨的萝卜泥，然后上面放一点小鱼，然后它就是属于要淋酱油，你要拌一拌或这样直接夹着这样吃。海豆，甜甜咸咸的，然后还清肠胃。
这个东西呢，应该只有这里有，因为我很少看到外面给的开胃菜是上面有放这个乌拉希的。我们的酱烧鸡肝到，在他们这边点餐可以1人1串，因为它1串就这样小小只。我觉得这间店赢很多店，这个要不是坐在这边，不然根本不会知道的。鸡心，你现在点的每一个都是你当初来这边必点的，对啊，就是一个人然后就吃这一堆这样。对。所以他就是不管是3个人还是1个人，他都点这个分量，没有1串的，各1串啊。好好吃哦！因为它的鸡心是把它弄开的。介绍一下我的下酒菜，我要猜，它是山药。马上猜中。结束。然后呢，它要淋什么酱吗？你可以淋酱油，你可以先这样生吃看看。它是甜的，那当你想要拌酱油的时候，你就可以把这酱油淋上去之后，直接混一点瓦萨比进去。山药呢，女生可以多吃，这个对女生很好。好，吃下一道，沾很多。刚刚呢，那个是美乃滋，但是它是日本的美乃滋，跟台湾吃起来的美乃滋不一样。你们如果去外面吃，他们要是用日本的美乃滋，然后混明太子，我觉得那才是真正的专业跟好吃。我明明现在就在吃鸟饭，讲到明太子去了。全世界最好吃茶泡饭，那个汤也很够，所有味道都刚刚好。妹的那个口味是梅子的，大家斟酌一下，因为不是每个人都习惯日本的腌梅子的味道。那整颗梅子让你倒下去拌这样，它就是酸咸，然后有瓦萨比就会微辣这样。刚吃日本梅子的时候，我很不习惯，到了慢慢开始有习惯，所以我这样吃我也觉得它很好吃。大家可以换一个角度去品尝新的口味跟美食，开发自己的味蕾，就是这样子。奶奶的炖牛筋，上次曼谷那一集有讲吧，台湾奶奶都很强，就那种强度。它里面还有放蒟蒻。啊！我现在日本模式，就一个人吃饭的时光。OK。这是什么肉？这是鹅肉。鹅肉也很特别耶。超好吃。他们连香菇都烤得 wonderful。盐巴是那种细盐巴，然后撒得很平均。它每一道烤串，我觉得精致感是因为它每一个部位、每一个点都烤得很平均，它不会有些地方有弹性，有些地方软软的，不会。念书时候的你之前常常来，好像很合理耶。就在家隔壁，有什么好不来的？而且又小小份，而且我每次都是车站出来吃喝回家，半微醺走回家，很好。鸡皮，好吃啊！它外酥内软，怎么办？住。真的，我刚刚就想讲。像你之前一样来这边读个书，住一阵子这样，好像蛮舒服。这一区叫什么？池之基高港，杜鹃花之丘，就住在这么美丽的地方。什么小说名啊？建议大家的路线就是去新宿一圈，然后来这边吃饭。新宿就可以来这边哦，可以直达，不用金王线。刚刚那拉面店一定要吃哦，一定哦。日本有很多好吃的拉面店，白汤拉面数量比较少，然后它也是那种鸡汤的白汤，很香，面条也很棒。如果有来吃这个，也可以去吃那个，这样我觉得是不抵触的。你不会说因为哪一个吃饱了就没办法，可以2个都一起吃，所以那间很推荐哦。我们刚刚买的那个地瓜爷爷也很好吃，我妹常常她快收，她就追着她跑说她要买这样那种。我每次下班回来，看到这爷爷车的那个门都要关起来，我觉得，然后这爷爷就回头，
哦，好，然后就把闸门打开，一个偶像剧，真的买地瓜偶像剧。真的下班大半夜，然后看到要收摊的地瓜爷爷还要追他，然后买到之后呢，然后一个人坐在这个后面这样孤单吃串烧，一种剧，然后喝酒。这个算是东京女子图鉴那种。对，真的，你是真正的东京女子图鉴，好不好？今晚好睡觉，真的开心的一天。明天继续吃吗？对啊，明天继续吃，而且明天吃疯哎，很撑那种，吃到晚。真的。好哦。我们人类的人生就是这样子，吃到好吃的东西，心情就好，就大概是我们刚刚这个样子。刚刚这个样子大概可以开心1周。我们这次来东京的时候呢，有发现因为疫情的关系，很多好吃的店家其实都歇业，但是呢，也发现了很多新餐厅跟新的小吃。我们下次来的时候再带大家吃，因为我们会常来。下一集我们继续吃吧。